效果要像刚刚那样子，对不对？这边，你看一开始它没有先停下来，先停住，没有动，对不对？那你滑过，你看哦，当我滑过去，诶，这里有没有出现一个东西？有变手，所以这里很显然会有一个按钮。你看这样进来，对不对？有一个范围，那它后面滑过去会有个 open。好，那你点一下之后，它才播后面的，而且有播一个声音，对不对？按钮有播一个声音。好，那所以我们来试看看哦。先第一个要让它先停，所以我们从这边来。你看有没有帮你准备个 H 的图层？好，第一个影格到哪里？是不是在动作这边？嗯，自己来试看看哦。找到全域函数里面的时间轴，记得单击吧。那各要特别注意一下，我现在是不是要在影格上？对不对？所以请你先确认，你点到之后这个地方是不是影格？有确认到的那。因为是影格上是不是自动的，所以时间到就做什么事情，不会有事件，互动才有事件。好、哦，好，那其实这边你可以用，可以考虑先不用助理模式啦，反正这个应该还好，就直接丢进来就好了。好，那我画面先还给你。你看这个，我把它稍微拉下来一点。好，记得收在立空买门，门其实它有，我们这边有准备两个，一个是那个旋转那个，有没有？一个是后面的，对不对？分成两个，所以一个是门环，一个是门把，把它放在两个。那这两个当然你待会也可以自己去做动画。那可是我现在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做哈。我们一般除了说很正常的按钮，比如说我们像网页上的，我这样好像是按钮，这样可以按下去之外，我们可以做一种什么隐形按钮？什么叫隐形按钮？就是说它有按钮的动作。它有这种感应区，但是怎么样？没有，就是它是透明的，所以你只要摆在上面，有点像我们这种广告一样。你看，广告是每个地方都是按钮，对，所以我在这边，我不是一个按钮的形式，就是说外观看起来不是按钮形式，但是它是不是有按钮的功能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来试看看哦。你看，我们看一下完成档，你会看到一个像这样蓝色的，有没有？像这种蓝色的。那这个蓝色的话，是它为了让你编辑的时候看得到那个按钮才显示出来。可是实际上，我们刚在看结果的时候，看得到那个蓝色，看不到。这样了解意思哈？我们来试看看哦，看这个要怎么做。好，我从这边插入新增一个元件，一样是建立按钮，好，一样是建立按钮。那这个把它叫做引擎按钮。好，那我把它按确定。OK，这样是不是进来了？那么，引擎按钮等一下比较特别是什么？我只有在感应区有关键影格，前面没有。好，你看我把它按右键哦，插入关键影格，这里面现在是不是空的？我在里面画个圆圈圈，什么颜色、多大都没有关系，OK 吗？那我从中心点往外的话，是不是按住 Alt，然后 Shift 就等比例，这样子就有一个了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我一般滑入按下都没有，但是它有感应区，所以你只要滑到这个范围，它就变手，就变手。好，那你来试看看，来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来把它用一下给你看。你看这边哈，我们这边是有一个开门的按钮，一个图层帮你准备好了。好，所以待会那个按钮就是拿来放这边，隐形按钮来，我把它丢出来。虽然我在这边看不到。预览，因为本来就没有东西嘛，所以我把它丢出来，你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一个蓝色跑出来？它这个蓝色的目的，因为你没有东西，所以它显示一个颜色给你看，你才不会说，哎，奇怪，我怎么看不到？不知道那范围是什么？那这个范围太小，没有关系，我把它放大一点。这样是不是差不多？好，或者你再大一点也没关系。接近就可以了啦，哈，不用说一模一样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设那个什么动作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在往，就是说做动画上，有时候常有机会用到一种叫隐形按钮。
好，引擎按钮就是我的图，也许我在 Photoshop 完成了，有点像我们上次玩那个大家来找茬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我不是有车子吗？然后说哪里不一样啊？那个图是在 Photoshop 处理好的，那我就做引擎按钮放在那个有问题的地方，你滑过去就可以按，好，滑过去就可以按，这样 OK 哈。好，那么这个好了之后，现在我们来看，就是说，当我按下去这个按钮，它是不是会有一个声音？那么按钮的声音要在哪里做？你看我们这个打开过来的时候，按下去不是会有一个按钮的声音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来看看哦，如果你照一般标准的做法，按钮声音应该怎么加？请问你声音我们有没有讲过只能加在哪里？关键格上，对不对？嗯，所以要回到这个影像按钮这边来。我现在点进去哦，我是不是按下才有声音？按下才有声音，所以通常我会新增一个图层啊，因为这边我就尽量避免它混淆在一起，我增加一个图层，这个叫做声音。声音，那因为我是要在按下才有，请问现在这里有没有关键格？这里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插入一个关键格，插入了，右手边你可以找到有没有那个 open 的这个声音。配合这个节令还蛮适合的 没有啦，就是像这个对不对？我现在是不是已经有关键格了？所以我把它丢进来，丢到场景上，不是丢在影格上哦。有没有发现它的声波就跑出来了？我们之前也是这样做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就丢进来，或者你点到它，在下面这边直接选声音也可以，这样是一样的方式。现在呢，你就可以来尝试看看，因为我刚刚是不是已经把它丢出来了？我们先来测试影片看看。虽然它还不会动，但是按钮的动作，按钮的那个声音是有，可以吗？好了，画面还给你。要做开门动画的话，我先把这个按钮先藏起来。你看有没有两？这我们现在是分成两个图层，一个是它，一个是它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要分开做，有没有？好，分开做，做一个这样动画。所以我们回到我们原始档，好。我先把这个先隐藏起来，这样不会互相影响。点到它，点到这个门，我要转。假设你要转一圈的话，怎么办？转一圈可不可以用这个工具？记得哦，点头的，下礼拜不能 点头不对哦。你小于360的要用这个，整数圈的要由。那个移动补件动画里面的去做设计圈哈，所以门环好点到它，那我在这边就好，比如说第十格好了哈，第十格插入关键格，好了，中间直接加上什么移动补件动画，因为我假设我要转一圈，我也不用那么辛苦在那边绕，反正你绕了一圈也是没有用，好，所以我就直接在这边有没有？好，看你要顺时针还是逆时针。我假设是顺时针的话，我就转一圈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它就真的会转了，有没有？不要看里面十字哦，十字是另外一个哦。看后面那个圆有没有在动？有，这样了解了哈。那另外那个门把是不是一样的做法？点到它，在这边插入关键影格。好，点到中间，把它的补件动画片移动。那么这个。哎，我就逆时针两圈啊！你开门的话，那开我嘛唔知，还是你要顺时针？你要顺时针？对呀，对呀，两个方向应该是不一样吧？你要哎金口呢？所以你试看看，然后来画面还给你。好，这个地方我们刚刚已经把这个动画做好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你逆时针，刚刚有同学提到说，你这边试很多次，你在这样拖曳的时候看不出来，哦，因为转太多圈了，你根本就感觉不出那个效果。那现在你测试当然就没有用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当初是不是一开始就这样停了？所以说现在要多做一个动作，是不是在按钮上？我告诉他，如果你按下去了，就开始播我们这段动画。嘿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喽，这个时候要点对人哦，把你的按钮打开。
点到它，有没有？你看，其实你有点到影格的话，下面是不是出现影格的属性？如果你点到是它，这上面就是按钮的属性。哦，好，那么现在到动作这边，哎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，因为动按钮是不是互动的？所以你不，如果你在不是助理模式，你要把那个什么事件加进去哦。哦，像我这边来讲，on 什么事件？当我按下 release 就按下后放开。当我做什么事件，然后做的内容，我会用左右括号先打出来，因为这样会避免你少打。平常我都会先把左右括号都先打完，我再打里面的内容，这样 OK 哈。因为有时候你打得太兴奋了，下面就忘记了。哎，因为有时候那个程式码比较长。好，那他要做什么事情？就 go to and play 咯。go to and play 第二格，这样可以吗？如果你不确定，你打个勾，确认一下。好，没有问题的，那我来这边控制里面的测试影片。对象要选对啦，这是刚开始各位在学的时候比较容易弄错的。有没有开门的动画？但是因为后面没有开嘛，门没有开，你只是转一圈而已，所以那个开门等一下再做，OK 吗？好，来，画面还给你。现在我们这个是不是门把这个有转动了？那到这个之后是不是就要打开？打开。那你想看看我们刚刚的这个，我们刚刚的这个门，它是不是一个？就外面这个圆圈是不是一个？几的呀？这个圆圈是不是一个圆？那你现在往左右两边打开，是不是要等于要把它切开？对，你没有切开，那就跟我们昨天那个邮戳那个意思一样的嘛。你没有切开的话就不行。所以说，其实这里你看一下，我们往下看哦，有没有左边门跟右边门？那我把门环跟门把我先关掉哦。你有发现下面还有？我现在把刚刚我们做的门环跟门把是不是关掉了？这里还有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是已经切开的。哎，等一下哈，没有按到。这里我关掉，点到它，好，有发现这是切开的吗？好，所以说有点就是让你看起来样子是出现时机不一样而已，可以了哈。好，它怎么会自己停呢？好，所以我现在这个后面门环跟门把在这个后面要不要出现？不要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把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把影格移除掉就好了？按右键移除。那因为现在你看到就下面这一个了。好，那下面的话我要做动画。其实他们左边的门、右边的门，事实上在这个之后出现就可以了。因为反正在这边也是被挡到嘛。好，那没有关系，我们就到这边哈。到这边我再插入关键影格。如果两个选起来一起插入的话，请你按快速键。F6，这样比较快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按右键的，一次就只能针对一个影格插入关键影格。好，我从这边到这里又插入关键影格，因为这里左右门是不是要打开了，点到它，拉开，哎，不搞，爱开才开的。好，点到它，拉开，再拉开，对不对？好了哈，中间是要产生补件动画，那因为我们这个都是有外框的，所以是不是要哪一个移动？哎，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现在一直在做，大多数都是用哪一个移动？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元件都是群组的，都是有外框的，所以你可以发现哦，你如果按右键，假设我没有做动画的时候，我按右键有没有一个叫建立移动补件动画？就是没有按右键建立形状补全动画，因为形状用到机会比较少，绝大多数我们用到都是移动补全动画，所以你也可以按右键直接来做，这样 OK，可以了哈。所以当我这两个打开，你看了哈，现在当我开门开完了，他们后面原本做那个就消失了，对不对？接下来由谁接手？下面那个左边的门，右边的门，这样是不是打开了？
好，所以你如果现在测试影片，应该就可以看到开门的动作了。按下去，唱歌还是小别来着？别走呀！这样 OK 吗？啊，为什么会把门关起来？因为开到第26格之后，我们有没有叫它停？没有，它是不是自动循环，又会回到第一格？这样了解意思了吗？好，所以如果你只是要那个匣子的，安内有你。看不看？猜猜里面是谁？不 好了哈，那剩下就给你。我们刚刚在这边会有一个突然到这边，然后又回来嘛，所以我在最后一格先插入一个关键影格，是不是在这边叫它先停？你又不停，门就会关起来啦，又回到第一格去。好，所以我在这边点一下 stop，建议各位是真的可以先尝试一下。当专家一下哦，因为有需要，因为后面真的是要打好这样的话，他就播完开门的动画就会停在最后面。好，那么现在是不是要等到他把门打开之后，到这边门是不是准备要开了？开门的时候声音是不是要出来了？所以你看有没有这里有帮你准备个音乐的图层，你可以在后面这边，因为有声音是不是要在后面才增加才出现的？所以这里有没有关键格？没有，所以请你插入关键格。这次我从下面来选，好，在影格上直接选 music 这个这样就好了，可以吗？当然，如果你那个门打开了，你可以把那个什么，哎啊，这里应该先用 open 的好了啦。open 的我把它放到前面一点，就是门开启的那个动作嘛，有声音，好，有声音进来。我看哦。啊，糟糕，这样没有多准备一个那个，没有多准备一个图层哦。好，到这边，那最后一格我加入最后一格好了。这里我再放那个什么音乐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先测试一下哦。好，按下去，转的，门开的，有没有？到最后一格。声音是不是进来？可以了哈，这样 OK。来，这个，那等一下，我们要有一个停止声音的按钮，这里有帮你准备好这个停止声音的图层，但是按钮没有做哦，你要自己做。我记得按钮是没有做的哈，对，按钮没有做，所以我增加一个哈，我们来插入一个新的元件，一样是按钮，我这个叫做 stop。Music，好，确定。那我们做简单一点，就打字就好了，可以吗？好，打字，点下去。好，Stop，那一样哈，尽量在字中把它剪一下，在中央贴上，颜色稍微改一下，OK 了。好，如果你用这样子，会有一个小缺点。什么缺点？因为字中间不是会有镂空吗？如果用比较细的字，就会发生那个什么感应区，有时候会变手，有时候不会变手。所以通常我会在这边，我们到感应区这边会插入一个关键影格。我用什么？用矩形的把它补起来，这样它滑到外面就算数了。这样 OK 吗？不会说因为滑到中间那个洞没有，就变成箭头而不是手。好，这个是你如果用文字的时候稍微留意一下，会有这种情形。好，所以通常会这样做。好了之后呢，是不是就可以拿出来用的？好，我就把它拿出来用哈，丢到哪一个？丢到这一个。可是要注意一下，这一个要留在这里吗？一开始就出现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移动影格，把它丢到后面最后一格就好了。因为等于声音出来，我就按 stop 嘛。好，如果我不想听的话，好，那么它是一个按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点到它，在动作这里，有哪一种是声音的停止？在这边，你不能用 stop 哦，stop 是影格的播放，也没看到下面有 stop 上，嘿，给 OG 上把声音停掉，好，把 O 所有的声音哦，这个。
要注意一下，它是所有声音，不是针对单一声音。所以你的门如果没有打开完，那个按下去也是一样，门的声音跟音乐都一起关掉。好，所以我那因为是按钮咯，所以要写一下事件。Unrelease 做什么动作？就是把它丢进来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我们来测试一下，控制测试影片。好，开门。有没有？暂停，可以了哈。先试看看，那我有影片，我赶快放上去。